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小金的变形金刚玩具视频。咱们今天要开始玩这套我比较期待的这个机械入侵的 C 套，这个挖掘机和推土机这两款也是这套大力神的两条腿或者两只脚吧更合适，因为它是属于腿的下半部分有小腿和脚底板的这一块这套被很多人说很水设计上怎么样很敷衍，但是我持有一些不同的意见，因为它的这个履带这个卷成脚底板的那一下其实非常的有想法手脚互换不同的位置之后，它能够想出不同的结构出来去把它一体变形成脚底板，这一方面我觉得是非常有想法的这个咱们有什么说什么。可能这一套我玩过之后我想了想，跟前面的两套的4个单体想了想它有缺陷的就是目前咱们看的这个挖掘机的这个载具，可能现在看可能相对还好一点就是如果把这个挖的这个铲子放到这就放平了看，这个车非常的扁跟咱们就一直看的挖掘机那种感觉不一样。所以这可能是很多人吐槽的一点，也是我要吐槽的一点。这是我能找到这套的第2个槽点，就是不好的地方。第一个是在吊钩的合体形态，那2个七星钩倒过来的七星钩很难挂这个是它第2个缺陷我目前我能找的它的缺点盒子我就不拿了咱们虽然说这个挖掘机和推土机是同模但是我想了想还是分开录，因为有些地方还是说一说有一些小的区别。而且呢，包括我还多说一句像对吐槽这个 C 套怎么样的，其实你换个思路去想一想你觉得这套设计水，它从胳膊变到脚底板，起码它还有这个履带卷成这个脚底板的这个新设计。如果它还是变手臂的话，它依旧不能免俗的像之前的大力神变胳膊一样几乎没有什么变形的可能性你像包括变胳膊的话，也就是这个载具像这个这样式的这样一挂，这个就是胳膊了。你们觉得这样好吗？对不对？起码这个履带变手的这个像之前 TFC 大力神履带变手那个很惊艳这回2个胳膊的单体变脚履带呢变成脚底板这不得不说也是一种创新你要从另外一个方面去考虑，因为毕竟它的组合的模式不是鸡的那个样式，手脚的位置是不同的，能做出新结构出来，这个是我们愿意看到的一点这个是主要点。分开咱们就先看看纸制品很简单，依旧说明书长页式的，讲的也很详细。然后呢，其实有一张大力神组合之后的海报，很大非常大的一张挺漂亮，作为收藏用吧。上面还有烫金式的这个上面的字体是有立体感的从目前的这张海报上看组合的模式其实很漂亮很漂亮。咱们到最后吧，因为我合体还要再做一期所以咱们先从这个单体来说吧。不废话，咱们开始变形变形的第一步咱们要注意的一点在哪儿？就是呢，这个地方是人形胸口的2个，就是胸口的一边一个，从这块要拆出来这一块咱们把这个挖掘机的这个挖掘臂暂时这样然后呢这个位置咱们给它翻起来。这个咱们这一期从载具变人再变成组合形态，这是一个最顺畅的一个过程
而推土机那一块呢，我是准备从人形变到载具，再从载具变到组合形态，两个这个模式吧，给大家呈现两种不同的顺序的一个变形啊。好，然后这个地方分开，脚底板这个地方中间的卡扣分开，然后枪咱们就可以拿出来了，依旧有电池啊，这个磁吸灯啊，磁控灯，这个枪呢也是触发的一个关键的一个配件啊，这个磁石就在这一块圆的这个地方啊，一遍。好，现在咱们要看这里就有一个凸，这个地方呢，其实咱们往前靠一下啊，驾驶室打开，这边侧面的这个零件，咱们先给它翻开啊，这样呢，翻开的一个好处呢，就是这个腿能暂时的给它拉起来，然后往下啊，这是一个我大概其玩了玩啊，一个不是太半手的一个变形的一个步骤啊，暂时啊，咱们先这样，然后呢，腿放下来，这个胯的这个位置啊，咱们就可以给它往下，然后呢，这里给它打开裤裆的这个位置啊，变到人形时，咱们需要给它转180度，当然转之前，后边这个地方打开啊，跟刚才打开这个零件放到同一个位置上啊，然后这个时候人形头雕就出来了，扣好，然后咱们要做，你看它现在还是鞠躬的状态啊，给它这里的卡扣，这里有一个特别小的卡扣，非常的紧，需要你给它往上提一下，然后再往里边扣啊。当然拆的时候这个位置需要拿东西给它撬一下，否则你拿手去拆的话很麻烦啊，就很紧。然后腰给它转180度，这个放下来，驾驶室再扣回去，裤衩啊，然后咱们看腿啊，脚底板给它翻起来，这个地方打开，从这里给它旋转180度，扣上，脚就变完了啊。膝盖在这个位置，合金件啊，这应该也是为了这脚底板是为了承重吧啊，给它做的一个合金的部件啊。打开，从这里啊给它旋转180度。找好位置，扣好。好，外摆内收的关节在这个地方啊，脚底板有接地啊，这个我不多说了啊。好，咱们再看上面，然后这个地方翻过来，这根部折下去，里边有双关节，给它扣上来，胸口的一部分。扣好，然后胳膊的这个地方给它往下旋转180度，打开拳头扣过来，扣好。好，这个地方咱们旋转180度，拳头翻开，扣过来。然后后边的这个地方啊，这个属于挖掘臂啊，这个地方给它贴合一放，好，然后依旧拿这个磁石给它往后一放，灯就亮了。枪握到手里边。摸机的人形啊就变完了啊，人形看着还是可以的啊，并不是有什么太大的缺陷的地方啊，腿很干净，起码比推土机那个腿要干净的很多啊。好，这是人形啊，包括后边，然后咱们现在给它变到组合形态，
枪拿下来，给它把湮灭掉。组合形态咱们的第一步啊，依旧是拳头翻出来，从这里再给它折回去，哎，把这个地方旋转，然后再把这里折进去，折好，又把那个手的关节收回去。这里也是啊，往外转，打开底下这个板子啊，放过来，扣好，好，然后裤衩这个位置翻下来，胸口这里翻下来，好的，给它放到底下，底下有个凸啊，绿色的凸，给它扣到底下这个地方，在肋部啊，做一个应该是造型的补充吧，哎，扣好，好，然后后边这个地方劳力臂依旧给它翻起来。这个时候咱们要做的一步是什么呢？把脑袋给它翻进去。但是说实话啊，以我的这个感觉和经验来说啊，你这样翻头雕会卡住，跟这个吊臂这一块，所以呢你需要把这个地方这里给它顶开，就是说我需要拿工具给它顶开的这个位置啊，给它顶开一个斜的一个位置，然后你才能够让开空间，把这颗头给它转过去，然后再放过来，往上提，这个地方啊，往上提，再给它扣上，再盖上，好，这样把头收进去了。上面咱先不管，咱们先管底下啊。底下这个地方啊，首先腿部这个地方，包括这个地方给它拉开啊，这个胯部打开，好，脚底板给它收回去，然后这个地方这个零件给它翻起来，然后给它放好。好，这就是基本上一条腿啊该变的一个变脚趾的这个位置啊，它最后是靠这个膝关节给它转过来，这块有卡扣，跟这块的卡槽，你去跟它做结合的这个位置，扣上，这是变成了脚趾的一部分。这一步想法非常的好啊，我反正非常的喜欢。好，这块扣下来，这个地方扣起来，然后依旧是从这里给它旋转180度，扣好。哎，然后这个地方扣起来，这个关节拉出来，然后依旧是从这里给它转开。卡扣啊，位点记住找好这个位置啊。哎，扣好，然后用胯部的这个关节，跟你看这块裤衩这两块凸，要最后插到这个圆洞里面。所以说你就动这个关节吧，啊，往前，哎，你能对上这里。这个地方也是往前啊，最后把它往里边一怼，前面的这个地方一扣，脚底板就出来了啊！我就纳闷这个设计为什么要，哎呀，被喷比较水啊，到现在不太理解
这不算是一个创新的一个感觉吗？对不对？然后呢，这个地方，这个是结合的位点工字口这个地方啊，这有2个凸的地方冲里啊，这里，然后给它往下放，这块再翻起来，这是侧面啊，跟大腿最后再结合的一个位点，然后这样就行了，就 OK 了。就留到最后组合的时候再去那个啥了就啊，这块咱们翻起来，翻好，然后这个吊臂给它旋转180度，扣好，往上一放，接地放好。真的，我是一个以喜欢设计为主的这么一个人啊，有这么好的一个想法啊，这一套东西，这个不能说它有多强啊，不能说它有多棒啊，不能说它能够啊什么脚踢南北啊，或如何怎么样，但是这个想法，它能用这个履带给它卷过来啊，用人形的脚底板和这个侧面的零件给它变成前面的大脚趾。然后整个的这么一个宽度的这么一个脚底板啊，组合起来让你非常的有放心的一个感觉，而且这块又有结合啊，有各种各样是让你的结合位点，包括这块合体的时候很多的卡扣的结合位点非常的多，所以这个设计我到现在都不理解为什么你要喷，有很多人会去喷，不太去理解，还说水啊如何。你很喜欢像 FT 的那一种或叉射的那一种吗？对吧？那个叫不水，然后这个叫水，是这个意思吗？反正我不太去理解这些人的想法是什么啊。行吧，挖掘机这个盒咱们这个咱们就玩到这儿啊，咱们回头再找时间玩那款推土机。推土机是从人形变载具，咱们再从载具变到组合形态。所以咱们再找时间跟大家继续再分享。好了，那么这个呢就是小金的变形金刚玩具视频，谢谢观赏。